国内新冠病毒疫情今天新增33377例的本土病例，中重症有74例，死亡则是有38例。而考量疫情还在高原，指挥中心也放宽重复感染定义，从原本确诊至少1到3个月内缩短为14天以上，只要症状恶化，经过医师诊断就可以判定为再确诊。近来天气多变化，流感病毑开始肆虐。基隆一名6岁女童日前因为发烧、咳嗽等症状，到卫福部基隆医院急诊。经过采检后，发现女童同时感染 A 型流感病毒及新冠病毒。所幸经过治疗后，女童已经逐渐康复。台湾大概11月就开始有一些那个流感高峰期，但是今年看起来是比较，感觉上是比较早一点发现。而在新冠本土疫情，3号周一新增33377例本土病例，全台仍以新北市6000多例最多，中重症有74例，死亡则有38例。另外，最新病毒定序结果也出炉，上周总共验出74例本土 BA.5 变异株个案，占比维持在80%左右。虽然说仍然有大概将近20%，也许是 BA.2 哈，不过这个大概会慢慢被 BA.5 取代，这个趋势是已经确定。由于 BA.5 疫情仍处于高原，指挥中心也放宽重复感染定义，只要14天以上症状恶化，加上 PCR 阳性 ，CT 值小于27，或是快筛阳性者，经过医师诊断就可以视为重复感染。如果超过3个月，无论有无症状，只要 PCR 阳性或是快筛阳性，也可以判为再确诊。累计全台重复感染人数已经破30000人。症状恶化，或者是说有新的这些呼吸道症状的民众，在就医的时候更能够被医师来依据这样的条件来确诊跟给予相关的一些治疗处置，那对于我们的防疫来讲，可能是会有更好的一个帮助。至于外界关心指挥中心何时退场，指挥官王必胜强调7大理由，包括现行防疫体系维持运作、视讯看诊、确诊领药、就医解隔等还在进行中、边境解封及后续国内防疫管理等，因此暂时还不会退场。记者赖淑梅、蒋龙祥、张国良台北基隆采访报道。